傻瓜鱼，傻瓜鱼也叫乌头，哇，这老大，老大都怕了。这条叫什么鱼啊？你看它那个毛啊，很长的，把它放了。这一条河中，河中跟着嘎啦，嘎啦过来，嘎啦，嘎啦在抓鱼。啊，还可以。那个虾放烂很呆了，两条。那但是捞的它容易跑掉的。乌鸦，补一条，这个得有毒吃的，差点被它吃到。找到，水煮虾。背着枕头望着天顶，想起它白试着掉落。还想跑，抓到了。水太深了，你看，你看它的那个，看它那个裙边啊，一直在闪。啊，很长一条。好想再问一遍，你会等待还是离开？好了，这个还不错。老鼠，这里又来一只。今天的黑虎虾怎么那么多呢？啊，这条也不错。好可爱的墨鱼豆，花龟，花龟。这个要是敢吃的话，很好吃的。这个花龟啊，这个应该可以吃的，但是不敢吃它，把它放。咱俩还要吃它生吃。走了，咱俩。哦，这鱼都睡着了。水开放进去清蒸。出锅，我们这里煎一个金枪鱼。今天又是痛风套餐，尝一下这个金枪鱼啊，香煎的。这个要是拿来晒干啊，包五花肉更加好吃，香煎的也不错。你看这肉是很嫩，看这木鱼豆啊很大哦，这木鱼豆也不错。真的太棒了。